不是拿来渗出灰，吸力控刮到工地用纸那种强力吸盘，就是你可能吸玻璃啊，然后画家用画笔，然后工程师就用工程笔，日出的方案。你知道，如果在工地它没有弯好的弯管的话，他们都是拿那个火来烧，对，拿那个来烧，然后慢慢弯，然后慢慢烧，慢慢弯这样。对啊，直的也可以变弯的。对，哦，只要你有火，火烤就是美味。工地也要不得不讲个东西，就是这个工地的霹雳，好不好？看这个，这是动力典礼专用这一段用。其实这东西叫做抹刀或者慢刀，不是沙鳗鱼的刀。哇的话就是头最在用的，就是把它整平。的时候就用这种，然后抹刀其实有很多种形式，有木头的，然后有塑胶的。然后有海绵的，那是针对你不同的形式。比如说，有时候瓷砖的抹缝的话，我们就会用这种海绵的。然后有时候切瓷砖的时候，可能就用塑胶，或是用这种木质的，不用铁质，因为可能会刮伤它的瓷砖啊，或者一些器面。但是一般我们都用铁质的，铁质比较多。鲨鱼剑就是做那个贴瓷砖的时候，我们必须把它的那个粘着剂把它变成一条一条条状式的。然后这时候就是用这种鲨鱼剑把它用出来，因为它一条一条之后你贴下去的时候，它就是会密合的，所以就是锯齿状。然后你把锯齿状的这个抹过去之后，它的粘着剂就会变成锯齿状的。然后这时候你贴下去的时候，我们的密合度就会增加。铁线在工地很常用，铁线就是拿来绑钢筋啊，或是绑一些其他东西，你比较需要力量比较大的时候，我们就用铁线。通常铁线短的都是拿来绑钢筋用的比较多。长齿就是拿来它这样子这样抹过去，然后这样抹过来之后，这边这个面就会变成平的，整平用的了。整平用的，这不是拿来渗出灰，头柱也会尘土嘛，这个叫头盘啊，就是不管是砂浆或者是说P土都可以用这个来装。就先放在上面，然后再这样刮一点，然后去做泥做。P 土应该是用这种，P 土是用这种，反正就是看自己怎么顺手怎么选择。这边就是油漆刷、大小支，然后各种形式。钢刷就是有生锈的时候，我们用钢刷去刷。就是做室内装修应该会看到这个 P 土的、补土的时候，他们用这个，他们不会用慢刀，因为这个比较好用。这应该是比较不会伤原本的墙面的。这个补土也是会用这种，就是我看过补土有用这种的，也有用这种的，都有，就是看自己顺手的习惯。吸力控刮刀，一般就是吸力控你挤完之后是一条的嘛，它就很丑。然后你用这个刮下去的时候，它就会变成一个刀角，就会变成我们一般看到实际上完成吸力控的那个模样。对，很完美的一个圆弧状。这边就是一些粘着剂、海菜粉。做布丁用的，不是做布丁，就是有时候做泥做。我们虽然在这里讲，可是这不要真的拿回去做布丁的。有时候为了增加粘着性，我们加海菜粉，就是几个牌子啊。这个南星算是比较大的，然后会干水泥、方正水泥砂，就是这边主要是泥做专区。这边有灯泡嘛，然后头灯这个在工地也是很重要啊。晚上灌浆。防止你踩到狗大便，然后你已经想2只手都空下来，你又没办法一直拿手电筒的时候，那头灯就很好用。我觉得工程师如果你会做到夜间施工的话，头灯是必备的。还有这个好不好？工地用指挥棒，这个指挥棒我们通常是在吊挂，吊挂在做路面浇管的时候，或是你哪一天道路要挖的时候，要封路的时候，你就会用。浇管的话就很常用到。其实大家一般在道路上施工的时候，会看到有人拿那只指挥棒在指挥。然后特别要讲的是，像指挥棒这一种啊，因为我们就是吊挂的部分，我们会希望在吊挂的时候有吹哨的功能。对，就是不止你视觉上看得到，你耳朵也听得到。就是让你有2种警惕的2种体验一次满足，按了之后它就有那个警报声，对，那其实很方便，就你不用一直吹哨。然后这个束带，这束带除了可以坏坏之外，在工地上其实有很多用途。你是想要什么坏坏？在工地上基本上就是绑一些电线啊。对，没错，这个束带其实很万用，它应用层面很广。比如说，当你上厕所来不及的时候，可以绑一下。不要闹。没有，它这种束带基本上就是
绑一些东西啊，最常用就是电线，然后再来是说固定一些东西。有时候我们会把一些，比如说耐线牌啊，或者是说电线固定在安全栏杆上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先用束带再做暂时的固定，就是强度比较没那么高的啊。如果强度要高一点，就是用铁线绑电线或固定一些小东西都是用束带。所以它这边有各种长度，就是买束带的时候你要记得是长度要多少，要算一下，要不然买还不够长，你就要2支接，对吗？然后这种是束带，就是绑货物带用的，板车啊，或是吊卡啊，你有货物很多的时候，就可以用这种，然后绑在它下面那个勾勾，就可以做固定。然后这边也有一些布锁啊，只是这个布锁是比较小条的，吊挂2吨2米的布锁。一般来说，在我们那边的话，布锁是不太能吊比较尖锐的物品，因为怕尖锐的物品会把布锁磨破。吊砧板啊，或是一些我们说头发料啊，就是水泥嘛，那种砧板料的话，我们就会用布锁。啊，吊钢筋的话，我们就会用歪啊，就是钢索。这有这个 WD 的朋友。WD40，等一下，他还不是我朋友。以下开放业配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其实大家要了解 WD40，可以去看一下那个《超认真少年》，他有介绍一集，对，他那一集讲的还不错。就是其实 WD40有各样的用法，除了最简单的润滑以外，还有什么？比如说防锈等等的功能，也是居家必备啊。还有小罐的迷你型，还蛮可爱的。对，随身携带，放一关在包包里。对啊，当有人要侵犯你的时候，朝他脸上。然后各式扳手，这种就是小只的扳手，不是修车员用那种大只扳手。其实这里应该各个尺寸都有。有啦，这里有大只啊，可是不是少林足球那种大只啊。然后这个破坏点，这就是拿来剪铁线啊，就是我们一般钢筋来是把的嘛。然后为了安全起见，它会用铁线绑起来，然后这时候我们就必须拿破坏剪把它剪开。他们都俗称这个叫剪刀，叫打的。你是说钢筋洞叫它剪刀？你说我都用大只的。这个破坏剪还有一个功用，就是剪 wire mesh 的时候，就是直接用这个，因为 wire mesh 很细。wire mesh 是点焊钢线哦，你想它还是非常细的钢筋，然后一支一支，只要按到间隔把它点焊起来。然后它就是一个很像网子的东西，一格一格这样子。这个叫管子钳，但是如果在工地土木用的话，工人拿这个来锁那个续接器，就是我们钢筋的续接器，叫什么裂管钳吗？还是管子钳？这叫管子钳。然后有另外一种是我们拿来检测的，那是叫扭力扳手。而我记得扭力扳手的话，我们台湾好像没有生产，那个全部都进口。啊，只是如果是扭力扳手的话，它这里应该会有一个可以调那个扭力数值。对。然后它就是会到那个磅数之后，它就会跳脱。然后这边还有很多砂轮片啊，就是要磨的啊，要切的啊，各式各样的砂轮片。其实这里就是一个砂轮机的头，他们的替换消耗材，有时候还有各种。这很像那个红西式咖啡那个滤纸。哦，这个都是羊毛轮，就是拿来打磨的。然后还有一些钢刷头。然后这边是比较偏那种就是打磨的部分，然后切的线打片，买的时候先稍微看一下啊。如果真的找不到，我相信问店员，店员都会跟你说要买，就是什么。通常切钢筋的就是那种，这种线打片。然后记得切水泥的话，有另外一种水泥的切片。通常水泥的切片都是金属材质的，不要买错，因为你买这个切水泥也是可以啊。只是你可能砂轮片可能要准备一盒，没有可能砂轮机烧坏了，然后都还没切下去。用正确的东西去做正确的事情。然后讲一下这个夹具。夹具的话，就是我们一般在做电焊的时候，两个东西对夹，因为你想象一下，你不可能用手去扶，用东西去压，所以都是用这种夹具把它夹起来之后，然后再开始用电焊去把它焊起来。可是其实夹具的使用层面很广，当你只有一个人的时候，你没有办法固定另外一端的时候，有时候这个夹具可以起到很好的效果。对，所以它这里的夹具其实款式很多，就是应付各类状况这样。喷剂、兼折线也是很多各式各样的兼折线，大只小只的都有啊，还有日本制的9片。日本制不知道会不会比较好用？我是喜欢日本制哦。不是，其实也是很多啦，从最基本款的这种，这个超长这是超长的，还有一些就是看起来质感比较好的。
应该也是比较好用啊。我不知道其实它有一些感觉，它的握把比较大，不知道会不会比较省力一点，比较好转一点。一定是1分钱1分货啦。对，你看这个东西，一支50块跟一支可能不到200块，你就花个100多块升级。你平常在用的时候，你节省很多力气，节省很多时间，这样省下来的工钱，其实买这些工具根本不算什么东西。这个介绍一下，它有这种可调式的螺丝起子，就是你可以调角度，因为一般螺丝起子是正的。那这种有可以调角度的话，就是有些卡口比较不好的时候，你可以用这种去锁。现在直的已经不流行了，在工地一定会遇到这种钉子嘛。这边有一些各式的铁钉，它是分几分的，就是大小。对，粗度跟长度。其实有时候买这个钉子有没有？你要看一下你钉的东西的厚度到底是多少。你不要买一买，然后结果穿过去另外一片还没到。买的时候就是稍微知道一下你要穿下去的那个物件的那个厚度啊。大家讲一下这个钉枪，就是工地比如说有在固定一些帆布啊什么的，用钉枪这就很好用，直接钉在木箱上啊，或是钉在一些可以固定的木板上，其实就直接用钉枪。然后这是钉枪的钉子，要注意一下你买的那个是几号钉。这个讲一下，这就是那个强力吸盘，就是你可能吸玻璃啊。或者吸瓷砖，就是用这种，因为瓷砖那么大块，然后又是很薄，这个真的很好用，尤其是在你搬玻璃的时候。对，你就直接这样啪，然后吸住，然后拉起来。对，尤其是玻璃超大片的时候，这个角都要固定，你根本没有办法抓它4个角。对，就用这个真的很好用。这个就是如果你有做瓷砖工程的话，这是必备。然后这个就是钉霜，它其实就是比如说门啊或者柜子那个活动的那个片。门的活动片，它这个固定端的，它这个就是可以活动。介绍一下这个东西，画家用画笔，然后工程师就用工程笔。这个工程笔真的在工地上面很好用，尤其是在你一张纸都没有，这就是就地画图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用到这个东西，工程笔。因为你一般的笔的话，我们没办法，比如说在地上，我们没办法直接画。但是工程笔的话呢，它的特性就是它可以直接，就算你在混凝土地上或是墙上，你都可以直接在上面写字，或者说画。它在现场很实用，就是你要做记号的话，它的工程笔直接画就上去。我们一般会有黑色跟红色的，然后一般他们会带红色，因为红色比较显眼，就比较容易被人家注意到。这种就是跟拌水泥差，它就是一袋一袋的。它基本上这种方便之处就是，你不需要再买沙跟水泥再去拌水，它已经帮你调好了。你这个一袋来打开加水，就可以直接搅拌一做十做，搅拌一起之后就可以直接使用。然后这就是连胯车、独轮车，然后工地用到，通常是拿来装一些物料，然后还有一些各式推车，这边都有卖。好，然后讲一下这个鼓风机，这个通常是工地，比如说吹一些粉尘的时候用这个直筋的时候。就是钢筋，我们要做直筋的时候，就是重钢筋的时候，为了清里面的那个孔的话，它这边会再加一个喷嘴。因为直筋的孔很小，所以它必须要把它小的孔里面粉尘吹出来的话，它就用这个鼓风机。然后这边还有各式马达，然后还有这种小颗的马达，我们工地叫追菇小乌龟，就是它这种是抽一些就是工地的积水的话很好用。直接丢下去，它就从这边开始把水吸掉。它像这种的是出水量比较小的，就是它有分马力啊。它旁边这个洞这边就是接水的出口，然后下面就是吸水的地方。对，就跟它跟一般马达比较不一样，它就是直接往下吸，它叫什么沉水马达，就是工地会很常用到。基本上你在开挖的时候，你每天都会碰到它。而且通常如果是沉水马达的话，就是尽量要它整颗磨在上面，不然它如果空转太久的话，它会烧电。好，那这边就是一些电动工具，打蜡的啊，军刀具啊。军刀具其实就是这边它会有一支刀片，然后就是可以做切割。对，这个比较少看到的，就是电动军刀的部分。对，有没有？它这里有个卡榫可以让你卡。一般用线打，但是军刀就是没有明火。如果你在一些特殊情况下，比如说那边是地旁不能有明火的时候，就会用到一些奇怪的工具，像军刀。其实军刀在切木头的速度比线打要快。再就是一些电动螺丝起子，然后这边有线打，对，砂轮机工地必备。对，切一些小东西，这个超好用。对，然后记得砂轮机这个保护片记得不要乱拆，不然真的会脸都是血这样。电动螺丝、钉枪。好，这边是这个热风枪，
这个风向比较特别，工地比较没有那么常见。是不是在用那种电工，在用什么热水管的时候有没有？这是打石机电动锤，对啊，它就是这个按钮按下去之后，它会前后震动，然后你就可以装那个我们刚刚讲那个打石机的那个头，然后就可以做打石。然后这个是那个打浆机，就是我们刚刚看那个现场拌料的时候就是这个，然后前面再装一个那个像打面粉的那种机器的头，然后就可以把我们那个预拌的那个砂浆加水，然后就可以把它拌成，就可以用。有玩模型的或者在做雕刻的人最爱。这算小型的那种电锁，就它马力比较小，可是在做模型之类的非常的够力。Compressor 空压机，它就是会把空气压缩。其实空压机还有很多功能，还有一个功能就是那个就是打石机，有一些打石机是用 Compressor， 机动式打石机。对，这个可能以后有机会再讲机啊。然后这边有 Bosch 专区，就是 Bosch 的各种用具，它连这个它写离电起子机，应该是电动的螺丝起子。电动螺丝起子。对。然后特制仪，这个是那个水平仪。对，水平仪。对，这种特制仪其实很好用，雷射特制仪，就是你就直接雷射打一个红外线出去，它就知道距离是多少。如果你预算许可的话，其实我觉得买一支这个不错，就是你不用再卷尺拉一拉再拉。对，而有些地方是垂直，你的卷尺根本拉不上去。这个就超好用。然后各式电动锤。好，然后它这边，如果你是只是短期要使用的话，它这边也有提供日租的方案。对，那但它有这些产品也都是有做贩售的。对，比如说它日租1天650啊，对，非常方便，也是一种蛮新兴的服务啊。因为以前就是你要为了用一支拉拉，你可能就是要买一支拉拉，然后你要用别的东西又要再买别的东西，那你工程可能只有1个礼拜就会结束。那这时候呢，这里就提供一个新的选择，让你可以用租的方式。就先暂时拥有这个东西，然后也很好用，因为这些都是大牌子，基本上用起来都是已经是很顺手的啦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介绍到这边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我们功力不要闹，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